就一些个村的人，我要安避因伫一所在，亲像波斯拉的样，佮亲像草场中的羊群，因为人也多，要大传播，讲破的伫因的头前上去，因讲破伫经过城门，佮对遐出来，因的王做头行，摇花带伊去，所以注意哦，上帝要审判，但审判了村的人。会阁变足济呢，上帝要家己负责哦。要对其他的国家向掠其他国家嘛，上帝要对遐带头行，要甲城门阁拍开，带伊出来。所以遮有一个福音审判了，还阁有一个福音。这个普奇拉伫倒位呢？这伫约旦这本来就是应该古代摩押地以东摩押这个所在。迄个羊甲今仔嘛还阁有咧饲，伊个羊甲咱台湾羊无啥共款而且羊的羊毛较长所以羊不止这啦那所以1章1节到2章13节宣告审判，但是迄个村落还有一点仔特别的，上帝要甲保守，伊要做新的以色列，人遐济。重新复国，重新会阁转来，因才是正港的以色列，正港的基督徒，安尼。到遮，咱做一个祈祷了，若有问题可以当问也有发阮满心的感谢，今仔日当伫你面前，伫你的圣神带领下面来分享米迦书，求你保守阮兄弟姊妹来读你的经文的时，了解你的心意，在迄当中发生什么事。伫今仔日，阮就怎样做？阮的内部才会当有公义，也因为安尼，阮的教会得到你接纳，阮的教会得到你接纳，有阮的台湾才会当得到你的保守。对伫米迦的时代，犹大国的审判，就无要临到伫今仔日阮的台湾，所以我为着即个踮你面前祈祷，求你保守阮大到国家，小到阮个人。拢得到主你的福气满满，无地教受审判、受掠来丧失阮的生命财产。求你互阮会当一生，互阮的子孙代代踮你的面前平安徛起。愿你赏赐阮有公义、慈爱、圣洁、甲信心，互台湾成做你的国度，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再一点所以，你问下无？好来，请。当然，咱是有需要离开的当先生。好，你可以去看。师傅，你辛苦吼，要请教主持人，会讲小善意和大善意。安尼吼，迄大善意有本。以赛亚到但以理。伊照一般的注解是写到但以理，何西阿开始到马拉基是小善意，这是本啦吼。但以理我拢家归类做启示本格啦。安尼，所以我就是这样问我，我是讲3本的吼，3本就是以赛亚也以色列。也爱到我上帝，其实无上帝设计书呢，爱过上帝审判，因为咱的中文圣经的编排甲希伯来文无共，咱是后来共改过，所以咱今仔看到是安尼。所以一般的信徒就是问讲，到迄个大善意和小善意，所以请你来解释。上帝的路无分大小，只要为主做工，就是拢要紧。迄个本是咧分讲，伊较侪章是大本的先知，细本的先知。毋通想讲伊较细本，读起来较无要紧，毋安尼哦。只要上帝启示的拢要紧安尼对啦吼。所以伫迄款情形咱袂当讲迄个耶稣讲的话耶稣你几句你讲较侪我要听，即几句讲较少我毋听。有当时讲较少，无一定无要紧。所以这个部分来讲，迄
迄大仙猪、小仙猪、前仙猪、后仙猪是讲前仙猪写较头前，后仙猪写伫后壁。啊，然后大本的是较篇数较济，细本的较少。啊，但是伊内底启示的意涵，拢平要紧，有听到国家就袂灭亡，人就袂受苦，无听到覆巢之下无完卵，大家拢好势安尼啦。啊，所以伊的界限，毋是讲倒一国的军队较强，倒一国的军队较软弱，毋是。其实是看倒一个有遵守上帝的旨意。你看今仔日的以色列遮细国，阿拉伯安尼10外国拍伊袂赢，所以毋是讲外头拍伊赢。罗马帝国上大啦，啊但今仔日无伫咧。亚述帝国、波斯、巴比伦、罗马，今仔拢无伫咧。所以咱去看到讲，迄个大国家足凶猛的吼，伊只不过是历史的5年，吼，一代过了，新的一代过出来，啊，即马无人讲伊是亚述帝国的，也是巴比伦帝国。但是上帝的真理是历史的必然，永远定伫遐。慈爱、公义、圣洁、信心，会干那会愈来愈大。所以咱即摆国家吼，愈来愈有人民主义，愈来愈民主自由，愈来愈文明，较袂互别人欺负，人权愈来愈悬。所以你会看到讲上帝的旨一定正，一直到新天新地。啊，但是你若希特勒啦，啥物迄落歹人，你讲伊就干那历史的吼一徛尔，迄是历史的5年。毋是历史的必然，啊，咱教会就是徛伫历史的必然，徛伫上帝遐，所以咱是足有福气啊！咱哪一去便所拢自由哈？我们问一下第1章第5节遐，迄个山头塔。山头塔是什么意思？然后还有也是第2章第5节那边的那个叫做年什么？那那个仙膏是什么意思？就是占卜啦，抽签占卜抽签的意思。占卜抽签，古代嘛爱伫新年面前念口。山头段，对啊，迄就是伫个山峦啊吼，会有一个祭坛伫手啊骹会当献祭拜拜啊。啊，这山头段吼，安怎来呢？就是讲这个巴力吼，伊是暴风雨神，啊伊甲海神相争拍赢，得到圣殿吼。但是后来伊要束缚种田的人吼，啊伊煞大爱甲迄个。阴间的死神战争，因为伫以色列这个土地吼，伊分2季，就是讲热天叫做大季，啊大屁屁安尼吼，日头白甲土会晓起，啊秋天、冬天、春天的落雨会当种田，吼，所以你若要收成，就爱秋天开始种，啊春天你就会当挂大麦、挂小麦来收成啦，吼，那。即摆即个问题就是讲吼，对迦南人来讲，巴力伊甲死神相杀吼，啊踮土内底甲死神相杀，伊咧踮土内底闪电闪袂出来，啊全去互死神拍死，啊死伫土内底。啊，迄个时就是干季吼，啊去互日头晒甲大屁屁，叫死亡的季节，啊差不多咱的即个6、7、8这3个月，叫干季。啊，无啥落雨。那巴力的小妹叫做阿纳特吼，亚纳女神啦，伊嘛是足够烧台，啊但足水，啊但是呢，伊佫真害呢，伊若讲杀了吼，拢甲头绑喺身躯，迄全身躯全头了了。啊，伊就是安尼找无伊阿兄吼，啊吼甲要害吼，所以后悔的所在拢变山头。渡过千山，山顶就变山头大。啊，若是到山谷，遐嘛变山谷大，安尼啦吼。啊，就是讲拜巴力、拜亚那、拜阿什拉、拜以斯塔，即个迦南神。啊，人家讲是伫阴间，伊才去阴间。
开始死神，啊，甲因阿兄救出来，啊，甲伊针吼，啊，因阿兄则佫活起来吼，啊，大家佫，啊，着两个人跳舞咧，啊，着交合，啊，着生有仔囝哩咧，吼。啊，较食力的是即个雅娜女神哦，有仔囝生出来伊会外号嘛，啊，佫叫做彩色鹿呢，是还真海哩咧，啊，所以即个部分来讲吼，就是讲即个山头盘。是甲迦南宗教有关系，啊，即个迦南宗教呢，甲迄个宗教做支持的迄款乱伦吼，又阁有关系啊。敢若追求利益，但是无伦无理，啊是即个情形。所以即个咱伫遮吼，互大家看足大的山头盘吼，啊，但是敢若互你看讲吼，即个一点点啊，像烧香的香盘，即个较少。啊，但是就是伫一个山峦仔顶，会甲你起一个大，会当到神庙小，会当树仔较的一个祭坛，安尼就会使。啊，因为亚娜就伫遐捌泡过吼，啊，所以你伫遐甲伊敬拜，啊，亚娜女神就会听，迄是因的即个观念。安尼对山头盘敢有了解？啊 ，OK。各有。像这咧问问题无？无吼，安尼咱真多谢罗牧师，今日甲咱上次。多谢恁啊！我见恁足够啉奶，1点半钟无人来。还有一个教会讲，牧师啊，迄坐超过1点钟，是不是上无人性？其实才1点钟哦，还应该要下课。咱自由因若要厕所，咱是做嘿啦。啊后一届咱上课是4月10月，啊4月10月共款的时间，啊，伫咱的抄圣经的抄本头前拢有写吼，咱上课时间拢有写。4月10月我有啦，啊但是迄个7月，迄个敢会当留下来调整。这嘛一，今仔7月我爱去南美洲传福音，我去遐上课啦。对了，阿根廷甲秘鲁，都拍有诶吼，所以6月中到7月底。好，安尼多谢兄弟，哈，愿上帝赐咱平安，来平安吼，弟弟来得到祝福。啊，有啥问题，甲咱小牧师讲吼，啊，这佫甲联络拢会使嘅。啊，有闲来人是佚佗人哈。哦，是，啊，这本书啊，你是咱早期出的种物。这团的册。